韩国美食千千万，思聪肠胃真抗干。Hello， 老铁们，大家好，这位是韩国富二代韩思聪，韩建林的宝贝疙瘩。今天韩思聪准备吃生鱼片，就问你眼前的鱼肉刺身，你敢尝试吗？如果敢，请给我点赞；如果不敢，那就一定要请你朋友品尝，让他们感受一下活蹦乱跳的鱼儿在肚子里翻腾，让他们的菊花绽放，最后去肛肠科享受护士姐姐的温柔芬芳。你准备好了吗？请欣赏韩国富二代韩思聪的饕餮盛宴吧。